今天介绍一只爱亲亲、爱抱抱、喜欢躺在人身上撒娇的嘤嘤怪。今天的主角就是这只纯白蓝眼弟弟。你只要一进房间，它就开始黏着我们，不停地向我们撒娇，因为它想让我们抱抱它。你没抱它，它也会锲而不舍的一直叫。弟弟不但喜欢被抱，还喜欢让我们亲亲。你把它抱起来，它腿蹬得绷直，我们是非常信任的。你看它在我们怀里的小表情，还有一直向我嘴要进攻。虽然长着一张贵气的脸，但性格是非常不值钱的，就一直这么伤感着让我们抱抱，让我们亲亲。弟弟的脸板非常的帅气，和一个小狮子一样。你摸他小肚子，他也会把两个腿叉开，让你一直摸。这个角度看，是不是更能感觉出弟弟的盛世美颜？一个小手一定要伸一下，和一个小招财猫一样。